大家好，今天跟各位做菜准备的很简单。好，今天我们一起回绿豆沙牛奶。在热到不行的夏日里，最消暑的饮品莫过于就是这杯绵密冰沙的口感，化开在嘴中，冰镇我过热的心田。简单又淳朴的调味，就是这杯香气十足的绿豆沙五连。还有喜欢什么冰品饮品，都可以在下方留个知道哦。这边告白姐 YouTube 跟大家分享，看喜欢的粉专家可以点赞，点出名大家点赞，关注奖，别个分享完赞，我们打动你。毛绿豆与些许的水倒入锅中炒干炒香，加入水并煮至沸腾，放入电锅蒸至跳起，电锅跳起，再焖10至15分钟。煮好的绿豆均匀拌入二砂糖后放凉，将蜜绿豆、牛奶、冰块倒入真空破壁机搅匀即可。